从他在委员会的审查，从他偷袭进覆恶毒，从他拒绝跟在野党好好的协商，直接进覆表决，啊，这边都看得出来，民进党就是吃了秤砣铁了心，要让这个违反民主的公投法通过，啊，我们首先对这种态度偷鸡摸狗的态度。 霸王硬上弓的态度，予以强烈的谴责。他们争取到的公投跟大选同时举行，才办一次，几十年来的信念，为什么这次为了2020年马上要变成绝对要脱钩呢？真的是超级大的法夹弯。所以在此呼吁，7月7号大游行，请大家。 一起站出来，我们上街头，要向民进党政府讨回被他们送终的民主。